这只手，牛，那牛怎么叫？猫怎么叫？喵。那狗怎么叫？汪。那你在床上怎么叫？好，我们要玩一个游戏。这只手就是牛，那牛怎么叫？所以我按这一只手，你要摸。牛怎么叫？那猫怎么叫？喵。那狗怎么叫？汪。那你在床上怎么叫？这么开心啊！欺负我这么开心啊！起床重睡。好白痴哦！起来重睡。天哪！起床重睡。好白痴哦！重睡。起来重睡。天哪！阿党，起床重睡一下。起床重睡。起床重睡。对，好，躺好，OK。对，好，躺好，OK。普通人叫床，起来了。霸道总裁叫床，起床。你是第一个敢在我面前赖床的人。我再说一次。教育班长叫床，起来重睡。反光嘞，血光嘞，反光嘞，血光嘞。第二，服饰店店员，喜欢都可以穿好看哦，穿好看哦，喜欢都可以穿好看哦。第三，八家将，夸小啊，夸小啊。讲话最容易黏在一起的职业，第一，军人。班好，下班了，下一场。第二，百货公司店员。先请问你有 Happy 哥点卡吗？我是说，你有 Happy 哥点卡吗？第三，台北市市长。我是觉得其实来讲，第四，水果摊店员。血光嘞，反光嘞，血光嘞。喜欢都可以穿好看哦，穿好看哦。你好。哦，是老外 ，Englishman。放